周五晚间八点钟的就是娱乐，就是要健康。我是怡佩，我们赶快来介绍今天要 PK 明星亲子料理的两位来宾。首先介绍是 Junior 阿啾，大家好，我是 Junior， 你们好。介绍欢迎的是我们的 Mountain 哥高山峰，大家好，我是高山峰。当然，在营养的部分就要交给我的好朋友营养师刘怡麟营养师。Hello， 大家好。我们今天就要先把主题先呛明了。我们今天的主题呢，就是鸡汤。鸡汤对于华人来说是一个非常，应该说大家天天都在喝鸡汤，常常喝鸡汤，无论男女老少，然后无论你是几岁，大人小孩都很适合。是。但是我们如果今天要喝鸡汤，你不能说什么蒜头蛤蜊鸡，那就太普通了。哎呦，两位今天有没有为我们鸡汤就是有特别研究过？听说阿啾有被退那个鸡汤通告，是不是？对，因为我被鸡汤退通告，被鸡汤退通告，所以有一个工作人员叫鸡汤。对对对，你有被鸡汤退通告的？其实我其实做炖鸡汤算是蛮厉害的，对对，因为我都会用精，有真的吗？这种声音出现。我会用金华火腿跟干贝下去炖，所以听到炖鸡汤这个，我就哇太棒了。对啊对啊。结果他们说那些东西都太简单了，说没有什么创意，是就要我特别要去想一个不同的。我真是想破脑袋嘞，真的。我还打电话跟我朋友说，你有没有想过用什么样的比较有创意、比较不同的鸡汤这样？问了说，我还问了我朋友厨师朋友，大家都回答我。啊，就是你用金华火腿啊下去，那还有干贝啊。我知道，我知道。然后要不然就是你在那个鸡里面再塞蒜头什么，哦，我知道，我都知道，对不对？塞一个人参呐，我真的想过的。还有山药，山药鸡汤啊什么都不行，就一定要有一个创意。不是，你知道为什么不行？而且这集的主题其实有点难，原因是因为婆婆妈妈每个人家庭都会炖鸡汤，所以你们一定要来点不一样的。对，要特别。但是 Mountain 哥是第一次来我们节目，对，你自己会煮菜吗？有，我会煮菜，真的。而且我出版过儿童的食谱啊，真的啊，真的。那你应该很懂小孩的胃啊。懂小孩的胃不敢说，但是呢，我的儿子断奶之后开始吃副食品，一直到这个。他现在就是每天吃的东西都是鸡汤，都是我亲手做的，都是你亲手做的，哇，厉害！在你们家下厨，你看通告有多少？所以在你们家下厨的主要是你，因为我太太不会煮菜，我结婚前就知道。对对对，小弟，你认识我太太？你不要把这个讲出来，这样他会不好意思。没有没有，他知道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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那你们家小朋友挑不挑食啊？一样会挑食，一样挑食。大人都挑食，小朋友怎么可能？没有，很多人都说，其实小朋友挑食是因为大人挑食，所以小孩跟着挑食。我女儿就是挑食的情况，好像随着时间也有不一样。会，哎呦，会吗？她刚开始很喜欢吃青菜，对。然后过一阵子之后，她对青菜的需求量没那么大，她。吃肉吃比较多，我觉得一阵一阵一阵的。可是这样蛮好的啊，有时候吃青菜，有时候吃肉的话，这样就可以营养均衡了。那个是一半年，半年为周期。对，是半年为周期。之前我看儿童门诊啊，确实有家长很担心，因为刚开始的时候小朋友进入副食品，对，然后一直到两岁之前，我碰过一个小朋友，他是天生是来当和尚，就是他连那个蛋啊，或碎肉搅在粥里面啊，他粥吃进去，然后把那碎肉跟蛋全部吐出来。后来我们真的是爸爸妈妈都很担心。对，后来就发现儿子是活佛，活佛是没有啦。其实我要讲的是，后来经过两岁之后，其实后来慢慢他就开始接受蛋，开始接受鱼。所以是像小朋友是一阵子一阵子的，对，只是时间上有的不一样，有的可能半年就改变饮食习惯，有的可能要拖到一年。了解。可是Mountain哥刚自己呛明说什么啊，在家都是我在做料理啊，其实我老婆都没在煮，都是我儿子的副食品那些都是我搞定，但是你知道今天阿啾接到这个通告他有多开心吗？怎么？他说他知道对手是你之后，他心想说，那我就轻松做啦。为什么？因为我失算了。哈？我忘了他有出过食谱这件事情。真的吗？我心想说，我忘记了。方龙哥不就是以前跟他在一起的男生？对嘛？没有听他下厨，我也没。后来我刚才被提醒到，原来他有出过食谱。出过食谱，害我现在觉得有点紧张。出过食谱。你看蒋伟文也出食谱啊，他出第七本食谱，所以你觉得他出了食谱他不厉害吗？他来这边每次来都输，真的假的？对，他都输给一些很奇怪的人，很奇怪的人，不是说很奇怪的人啦，就是他可能没有办法抓得住小朋友的胃，因为我们评审是小孩。对，其实这个节目最难就是。我觉得要做给小朋友吃这件事情太困难。我们觉得这个东西很有层次，但小朋友最主要的想法是要好吃。对，我知道，你知道这是我最痛苦的，他还是出亲子食谱，是啊，我完全忘记这件事情。我跟你说啦，会不会我们两个今天做了
累了半天，满头大汗，最后吴怡佩拿出一罐番茄酱就跑了。上次就是因为是这样，小朋友因为那个把番茄酱舔光之后就投了他一票，或者是说把那个 cheese 吃完之后就投了他一票。但我觉得没有关系，那个饮食这个习惯呢，还有他的品味，可以从小慢慢培养的。对，我们不求在一集的就是娱乐里面搞定小朋友的胃。你再预约下一次通告了。类似，但是 Junior 应该比较胸有成竹，对不对？你今天真的因为我上次来，既然可以跟妈妈平手，对呀、啊，我觉得既然跟妈妈我都可以平手，这次遇到一个爸爸，我应该信心大增，应该对。但提到了我们今天是鸡汤，其实坊间有很多鸡汤，比如说你是整只全鸡拿去炖啊，或者是你是低鸡精熬鸡精，也有那种罐装的鸡精，大家就在想说啊，低鸡精熬鸡精感觉好像用低的，感觉营养成分比较高，重点是它卖的又很贵哦，到底营养成分有没有不一样呢？来看一下，清洗鸡汁。用碗把鸡肉在小锅子里给撑高，接着放进蒸笼高温蒸。一个小时后打开蒸笼，鸡肉精华全部逼出来，就在锅子里倒进碗中，金黄色液体就是鸡精。不少人靠喝鸡精补充元气，不过一只鸡顶多能做出一碗鸡精的量，如果选择顶级一点的低鸡精，市售价格更是不便宜。有人会问，如果改喝鸡汤效果好吗？先来看，同样都是100毫升，鸡精有7.94克蛋白质，低鸡精则有7.93克，蛋白质的量相当于一个成年女性4根手指头大小的鸡肉。至于蛋白质分子，低鸡精小于鸡精小于鸡汤的说法，分析鸡精和低鸡精的成分大同小异，吸收率三者相近。鸡汤里面的话，就是会有很多的游离氨基酸。如果说身体比较虚弱的病人的话，当然你想要快速的恢复体力的话，就是可以去喝鸡汤。既然鸡汤是低鸡精的稀释版，喝了可以补元气，但绝对不是人人都能喝。是像慢性疾病的话，高血压，或者说有慢性肾脏病的病人，尿酸过高。然后或者说痛风的病人的话，这些病人的话，可能就必须要特别的注意。破除高单价的低鸡精比鸡汤营养的迷思其实都一样，只是天气冷了需要补身体补元气，该选低鸡精喝鸡精，又或者喝鸡汤，就看民众接受度各取所需。记者陈思远、张俊龙在台中的采访报道。啊，原来低鸡精跟鸡汤的营养成分是其实是差不多的，其实差不多的，在于那个方便性啊。但是如果自己做的话，多一份爱心，加上鸡肉，其实吃进去之后啊，我就没时间没。但是鸡肉其实，鸡汤我们建议我们的那个鸡肉还是要吃进去，因为主要的蛋白质来源还是在鸡肉里面。哦，真的？对，所以说早期有一些观念觉得说啊，你吃不下喝一点鸡汤就好了。对对对。那是因为针对这个人有可能是在虚弱的情况之下，他比较没有办法进食。那确实我们汤里面有一些氨基酸，他勉强也可以修复一下营养。对。可是如果是正常人或是正常的小朋友，他的成长发育，我们建议汤跟肉都要一起吃。了解，我以为说炖了鸡汤之后，那个鸡汤里面鸡的营养成分全部都跑到汤里，所以我就把鸡肉拿出来就好。鸡肉营养成分也很高 真的。对 对。那如果说像香港的那种煲汤，也会加什么猪排骨啊，然后鸡，那个也是建议要吃进去吗？建议肉还是要吃进去。不过这时候如果加了猪排骨，你会发现它的油脂确实都是比较，没错，汤就比较油了。对，所以如果这样减肥的话，可能就会比较热量比较高。所以其实有些人他会把鸡炖好之后，鸡汤炖好之后，他可能冷却之后放到冷藏，冷藏出来之后上面不是有一层油吗？妈妈会二次加工，就把那个油漂，就是把它弄掉，那至少会去掉一半的油脂。所以也建议我们说，先炖好之后，先放冰箱冷藏。然后就是凉了之后可以放冰箱冷藏，它上面会浮一层，然后上面会浮成鸡油，对，油先把它捞掉，把它捞掉，那个鸡油不要倒掉，拿来拌面超好吃。对，鸡油拌面再加一点那个红葱头，炒过了红葱头，对，再加点酱油。不是又摄取了很多油脂吗？你本来不是要减少油脂，那是另外一道好吃的料，那个就是大人吃的，一物两用，是好。今天两位就带来了，听说带来两道非常厉害的鸡汤。首先，我们要来看一下阿啾今天要用什么鸡汤来 PK 呢？综合水果鸡汤。瞎回，是。你把水果跟鸡汤一起炖，你确定你有喝过了吗？因为我有喝过，有。因为我觉得小朋友可能会喜欢有点甜甜的东西，对，让水果到里面，而且水果里面很多的营养，对，让它跟鸡汤都在一起。是，对。可是鸡汤是咸的，水果是甜的。凤梨苦瓜鸡汤吃过喝过吧？可是凤梨苦瓜鸡的那个凤梨是腌凤梨啊，是对啦，是啦是啦。但是很多我们常在还有南瓜的都有，各种水果都会在出现。这道我没喝过，但我个人非常好奇 Mountain 哥的那一道。好，今天我要带来的料理是
哎呀，就是南瓜了，南瓜豆浆鸡汤。哎，这看起来好漂亮，这看起来好美哦。对啊，这有创意耶，这都很特地研究是吧？觉得用小朋友可能早上也常常喝到的这个豆浆，对，然后跟这个鸡汤做混搭，对，他们的接受程度应该也会蛮高的。好，我们今天四位小小评审，首先介绍是欧文、菲菲、Ella、还有佩佩。好，他们四位呢，你看一 Q 就活力满满。对啊，他们好有活力哦。当你们两位小帮手，赶快进入我们今天的明星亲子料理 PK 赛。Junior 要先来帮我们做这道综合水果鸡汤，有用哪些食材？我们来看看哦，有水梨一颗，苹果一颗，甜桃一颗，鸡腿两只，川贝15颗，苏打粉少许，还有盐少许。这当中我自己比较好奇的是，我们待会可以来看看川贝长什么样子。哦，川贝这是，因为我以为川贝就是川贝枇杷，我以为川贝跟枇杷是枇杷的一个品种，叫川贝枇杷。你好有才哦！我是不是太，我们常听到川贝枇杷膏啊。小心啊，你都不知道川贝长。川贝长什么样子？对，川贝长什么样子？你如果把它跟薏仁放在一起，它是大薏仁呐，有点像，有点像，这是泡过水的了。不是啊，这个根本就是去买的时候，我会以为是买到大薏仁呢。对，听说川贝不便宜，不便宜哦。嗯，这样子小小再这样应该差不多，再多一点点就200块左右。200？就200。这样子，川贝很贵，要不然川贝枇杷膏为什么这么的厉害？川贝枇杷膏卖蛮便宜的。没有啦，他用的不多，可以吗？我想要知道的是，为什么这个水果鸡汤里面要有川贝？对啊，为什么要加川贝？为什么要有川贝呢？啊，干嘛为什么？总要有营养成分在里面。就是你拿的一个食谱啦，你要试试看。对，总要有一些营养的。调理身体，冬天确实放一点川贝好，对，因为它其实有一个止咳润肺的功能，所以上呼吸道保养其实还不错。所以我们去外面买到的我曾有吃过比较高级的，就是枇杷膏，对，它上面撒那个白白的，对，就是川贝粉，就是用这个模式，对，久咳的。咳到最后有点都是咳不太出来的这一种，其实用点川贝不错。了解 ，OK， 蛮适合冬天的。是的，那我今天派了菲菲还有佩佩当你的小帮手。好，你要请他帮你拿东西。对，我要水梨，还要苹果，还要蜜桃，这三个。蜜桃知道是哪一个吗？水梨知道是哪一个吗？苹果了解哈。好，去拿 Go。蜜桃知道是哪一个吗？水梨知道是哪一根吗？苹果了解哈。好，去拿 Go。哇，真的是拿都是水果来入鸡汤哎。好怕他水梨拿成洋葱。水梨跟洋葱差很多好吗？水梨嘞，水梨嘞，佩佩你去拿梨子，梨子长什么样子？不是凤梨。右边，中间，右边中间那个，右边超大颗的，有一个超大颗的。对。小朋友是没有很少吃，因为它有点太大颗。不是，小朋友通常不知道水果原本长什么样。像我以前也不知道猪耳朵原本的样子长什么样子。你不知道它是猪的耳朵？完全我不晓得。我有一天打开冰箱的时候，发现有一个那个东西，马上关起来，然后一直在房那个厨房尖叫。我妈说发生什么事？我说那边躺了一个很奇怪的东西。然后我妈拿说就猪耳朵，你不是最爱吃猪耳朵？因为我们平常去店里就已经切片好了。你知道我们这种城市小孩很可怜。我小时候也不知道荔枝是有皮的，真的啦！我倒好倒，我妈说是荔枝，我说不可能，荔枝明明就是白白的，对，已经剥好放在那边。你看我们有多幸福，对不对？好，现在要先来进行洗水果的步骤啦。洗水果，对，这个水果，因为我们呢，等一下，你是不是步骤太简单了？我拿一些就是平常已经要在镜头外处理的一些步骤先来用。很多妈妈都把水梨啊、这些苹果啊都削了皮，但是我们这一次这道料理呢，我们要让水果皮进去。连皮一起弄，营养成分其实都在皮里面。哦，是哦。可是为什么这洗的就很重要呢？因为水果上面可能像苹果外面有蜡，对。然后或者上面有些，你不知道会不会有一些农药残留，对对。所以要经过很多次的洗的工序。对，所以你现在洗水果是不是洗10分钟？我们这趴做15分钟，洗10分钟，其他东西通都丢进去。我洗完水果开始自己洗。对，看，看，看，怎么洗？这个是要先用苏打水，小苏打粉，小苏打粉倒到水里面。哦。现在苏打粉很多人都拿来清洁啊，清洁非常好用，干嘛干嘛的。苏打粉加一点醋，其实可以把很多东西洗得干干净，尤其是还可以去味道。尤其是如果你的锅子不小心弄烧焦了，你可以用苏打粉加醋，然后呢让锅子滚之后就变干干净了。对，好，
然后再来就是苹果，哦，把它弄开来。所以用苏打粉，苹果就可以帮忙去辣吗？通常啦，如果是我们建议的方式是这样，台湾的苹果通常比较没有辣，尤其现在盛产那种小的蜜苹果。对，这个其实你把它一般清水下去流水冲洗，再给我一个，浸泡完之后流水冲洗15分钟，其实就可以吃了。但国外的苹果大部分都有辣啦，所以其实可能要用除了洗之外，建议用那个菜瓜布软的地方，稍微把那个辣。就是把它洗掉，了解。对，那如果你真的不确定你的苹果辣洗不洗得掉，我们建议是把它削皮去掉。但是因为它今天这一道它用鸡汤，它是要用皮的部分，就是要皮的。那如果说你没有吃到苹果皮，其实从哪一个食材里面有苹果皮的这个营养价值？什么呢？洋葱。洋葱啊，对，洋葱里面有它个有这个皮那个营养价值叫虎皮素，哦，虎皮素哦，对，它是对气管来讲是很好的，所以它其实今天这一道鸡汤料理都是在保护上呼吸道的，对，所以刚刚阿啾是讲说有很多水果的营养成分都在皮里，都在皮外面，确实，对，但是记得就是要洗干净，但卫生署建议的正确步骤其实是浸泡完之后流水细水冲洗15分钟，对 ，OK， 然后这个洗完之后呢，我们会再用清水。冲过一次是，然后最好会用在滚水稍微泡个3分钟，了解了解，然后就出来。OK， 那出来之后呢，水梨真的好大一颗哦。对啊，我们这是巨无霸水梨耶。对啊，小朋友你离我远一点点。是，而且对于那种冬天常会咳嗽的人，不是网络上也有很多人就是用什么冰糖熬炖熬水梨，对，但是基本上还是要加一点川贝啊，它主要功能还是在川贝上面。然后水梨本来本身就水分含量蛮高的，那它其实如果是不要炖，它维生素 C 其实也不错，是对是，所以其实它有它的一个功效。但是真的如果要针对咳嗽的，一定还是要加一点川贝。那川贝的话，如果我们是要入菜的话，是不是就直接丢进去就可以了？就直接丢进去就 OK， 好，就不用很搞刚刚磨成。是好，但是籽还是要去掉、哦，籽要去掉。对，这个苹果籽跟梨子籽是不能吃的，哦，很多人不能吃的。对，我阿妈都直接拿起来啃哎，不是啊，就苹果整个脸里面啃掉。对啊。哦，他只有留下中间咬，但是因为你不是小朋友，那因为今天我们做小朋友的料理啊，其实因为苹果籽跟梨子籽是我们国人比较容易吃到的籽，那个水果籽，它里面其实有点微量的氰酸盐的成分。那氰酸盐它有可能如果大量的话，它变成氰酸，有点像就是以前那个。要毒死人，你有没有？就抹那个氰酸，但是微量小朋友吃，如果每天吃，其实还是不建议。但是大人偶尔吃到也没关系。但是我们建议，只要是有人会打成什么养生汤、精力汤，对，他们都直接切就直接丢进去了。对，建议不要那个梨子籽或苹果籽都不要吃。可是因为有一些那种很厉害的机器，就会标榜说连籽都可以打得魂飞魄散，所以就会把它丢进去打，所以还是不建议。其实不建议哦，因为尤其是如果因为苹果其实是很容易入料理或入对。饮品啊，对，家里有小朋友、老人家，皮可以洗干净，果肉可以，籽要把它去掉。了解啊，西瓜籽可以，西瓜籽可以，西瓜籽，因为我都直接把西瓜籽吞到肚子，我很担心。好，然后在那个阿啾在处理水果的同时呢，我们来考 Mountain 哥一个题目，然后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也可以跟着猜猜看哦。我们的题目是。喝汤其实学问很多，错误的喝汤方式可能对身体有害哦。下列哪一个喝汤的习惯比较正确呢？A 喝滚烫的汤 ，B 用汤泡饭吃 ，C 饭前喝汤。比较正确哦，选正确的哦。Owen A 还是 B 还是 C？ 你选 A 哦，因为你叫 A 啦，对不对 ？A 啦，选了 A。对。他选的他欧文选 B 用汤泡饭吃，因为他平常都是这样吃，他们都是这样。可是我觉得应该是 C 耶，真的哈，吃饭前喝汤 C 吗？比较健康的喝汤方式是，因为其实这两个如果是前面这两项的话，尤其是 B 啦，我们小时候如果用汤泡饭吃的话，都会被爸爸妈妈对，所以这题的正确答案就是 C， 吃饭前喝汤比较正确哦。但是这三个答案里面有一个是确实有风险的。有一个是确实有风险的，就是 A 对，因为最近很多新闻发现，因为我们国人的胃食道逆流的比例很高，对，那胃食道逆流，你胃酸上来，其实久而久之，你的食道上面可能比较容易比较脆弱一点，受伤，但是对，比较容易受伤，比较脆弱。那当你的汤可能温度超过了60度C 以上的时候，其实它相对它也是属于很烫的，可是所以其实你的黏膜一直会重复，好像被烫到。所以那这样子的机会增加之后，有可能你的黏膜会因为这样子受伤
而导致细胞病变，引起所谓的食道癌的产生。对，可是问题是我们不建议喝太烫的汤，尤其胃食道逆流病人。我超爱喝很烫的汤哎，因为我妈不烫就不像汤，对，汤要烫才好喝，汤不就是要滚烫的，然后喝才好喝，尤其是火锅汤一定要烫的喝，没有人在烫凉。所以如果胃食道有胃食道逆流的病人，其实都不建议哦，这个要小心。那如果没有胃食道逆流可以吗？其实也不太建议，因为这个太烫的汤对食道来讲，因为它还是真的是会伤害到黏膜。阿君，你还好吗？ OK 啦。你现在是不是、这个、不先不弄它？你现在是在做什么？现在切丁，现在要切丁了啊、哦！对，所以喝滚烫的汤不建议，对它风险是比较高的。用汤泡饭为什么？其实用汤泡饭，日本人很常吃嘛，对不对？对啊，茶泡饭。对，其实它没有所谓的刚提到的风险，但是它问题在于，因为你每次汤泡饭，你一定吃很快嘛，稀里呼噜。对对对，稀里呼噜可能造成胃消化不良而已啦。但是如果你真的喜欢吃的话，你就是咀嚼一下，其实它是可以解决的，还是可以吃。可是问题是这一题，虽然Mountain哥选了吃饭前喝汤，那这题也这个也是。正确答案，但是你有发现我们国人，尤其是中华料理，汤一定是最后才来。你去外面叫炒菜，汤一定是最后才来，怎么可能是一开始来？对，其实它是针对这件事情，是在减肥里面，它是一个原则，就是在减肥之前喝水的意思。那因为你在餐里面，你可能可以喝的就是汤的部分。对，但是要特别注意，这边指的是清汤，不是浓汤哦。如果你吃饭前喝浓汤的话，其实对身体也没有太大的帮助。浓汤不要再或是羹汤，对，它其实反而是增加热量。那如果你喝完羹汤之后，你可能会更饿，所以会吃更多。了解，所以这个是针对于清汤哦。对，好。现在阿啾的水果已经 OK 了。对，水果 OK 了。嗯，然后呢？先把鸡肉丢到鸡肉穿烫一下，对，穿烫一下，就穿烫要去它的血水啦。去它的血水。穿烫完了之后，稍微再用清水稍微洗过之后，鸡肉就会变很干净，比较干净。然后把那个多的杂质啊，不好的血水去掉。好，把它拿起来。好，拿起来。好。接下来呢？你这道料理很简单，其实不能这样说，这也是道创意料理啊。对对对，就是我弟说用心，很用心。对，是当然是很用心，因为这个食谱我是没看过了。对，但是其实真说真的，我很少处理水果。对，这蜜桃开不了它怎么办？破不开是吧？破不开，你有办法吗？嗯，是不是要在？它的工要非常的细腻啦，因为你得用手指头把，就是你把它像是有点像是去番茄皮那个样子，然后。哎呀！好，可以了。为什么会去不开？是我就超坚持啦，一定要慢慢弄，不要小心，离远一点，离远一点。对，对。对对对。蜜桃其实不好弄哎，蜜桃不好弄，没有没有，水蜜桃比较好弄，水蜜桃软软的、啊，水蜜桃是软软的，可能今天选的可能桃子比较硬吧，对，对，它可能会比较硬、啊、好，不追究，那就用切的、啊，不接就好，非常好，我就把它稍微切开来，好不好？切开，切边边了，好不好？对，这样就好，这样就好，乖乖，好，接下来我们要干嘛呢？就是把所有这些食材呢都放到电锅里面，放到电锅里，放到电锅里面蒸，先把这些东西放进去，好，全部都丢进来，对，都丢进来，好。水果很多耶，对啊，超多的。我还蛮好奇这道炖出来是什么味道。那你的那个川贝有先泡过，对不对？都先，那川贝一定要先泡过了，要稍微泡过。泡大概多久时间、啊？也不用泡很久了，你就稍微让它泡一下，你看它有点蓬蓬的就可以了。川贝是现在要丢进去吗？川贝，对，我要蒸的时候丢进去就好了。好，然后都放在一起，然后川贝，放进去，超级哦、其实15颗就好了，但我就。也 OK 啦，然后呢，水加到腌过，腌过这个所有你的食材之后，放到水里面加3杯水下去蒸就好。3杯水 ，OK。好，我们就要进行这个蒸了哈。好，蒸完之后要再焖吗？蒸完以后要再焖20分钟。哦，对，稍微对啦，其实有时候你蒸一定是蒸完之后，我们都让它留在那边稍微过一下，就它跳起来之后你就停在那边，它会在保温上面，你就让它再焖一下，焖个20分钟。OK， 好，这就是我们的。成品哦，其实看起来没有水果那个颜色哎，而且其实、出来之后会加点盐巴啦，哦再加一点，还再加点，因为它其实虽然它是个甜的汤，但是还是有咸味在里面。我们稍微把它盛一点出来，盛一点试试看就知道。对，看不是盛一点出来看它的那个样子好了。好。因为它水果其实它很多多酚类的，对，它煮完之后确实颜色会变得比较就是深一点点，对对。但是因为今天选的水果其实是有道理的，因为它像那种苹果啦、水梨，第一个它水分高，对，再来就是它其实有甜味，甜味，其实很甜，其实很甜。那如果小朋友啊，如果说比较容易
肚子胀气的，或是容易消化不良的，其实之前不是有一些凤梨鸡汤吗？对，那凤梨它有酵素，它主要是帮助肌肉，它可以分解，可以让小朋友可以快速吸收。是，所以其实如果说它加一点凤梨也可以。那它今天其实它是带一点甜味的鸡汤，那这样营养价值满分。如果小朋友他真的不喜欢吃水果，也可以把它放进去，因为它其实炖完之后，它就没有水果那种腥味。小朋友有些怕水果的腥味了，它在这里面其实那个鸡汤味都吸到水果里面，是，而且又很好入口。好，这道我还蛮好奇，很想喝喝看。是，不过呢，如果跟芒藤哥那道比起来，如果一二要选择的话，我会比较想喝芒藤哥那道，因为那个更有创意。来看看芒藤哥的菜，接下来就是芒藤哥要帮我们做南瓜豆浆鸡汤，要准备有哪些食材呢？我们一起来看看，有鸡腿两只，南瓜半颗。松子，哇，好高级哦！松子30克，栗子，哇，栗子，哎 ，Junior， 你用那是什么水果啊？我有川贝，好，有川贝，好，栗子100克，干贝，干贝10颗，是无糖豆浆1000cc， 还有盐少许。哎，你用的真的是下重本哎，对，跟人家有人用一些苹果水梨不太一样。我有川贝，川贝，好好，我川贝 ，OK。其实还好啦，真的没有说高档到要。它是川贝，是干贝，干贝，干贝，还有松子，松子，对，松子不便宜，松子。而且这些东西呢，就是纯粹是为了让我们的鸡汤香味更浓。哦，香味更浓。对对对对对对对。那欧文跟 Ella， 请你们呢就游到海里面，帮我从大贝壳里面拿出干贝来，然后我们把它晒干。过了30天之后，我们再来把它泡发，好不好？是，好，开始游泳到大海里去吧。干贝还有什么？三个一起讲。哦，干贝，然后呢，还有栗子，栗子，对，还有南瓜，还有南瓜。哦，没，南瓜已经在这里了。没关系，请他们拿看嘛。哦，你们找得到南瓜吗？南瓜，哇，找到了，他找到南瓜哎，哇 ，Ella 很棒 ，Ella 很棒，还有那个栗子，栗子长什么样子？那个是干贝，对，干贝也需要，干贝也需要，栗子已经拿了，另外第一个就先拿栗子，已经拿到了，好 ，Ella 马上推回来，谢谢，厉害耶，感谢，让大家看一下。这个栗子比较特别的是，现在市场上面有卖去壳去膜的栗子，对，对，然后呢，但是呢，如果你想要这个汤更好。更好吃更好看的话呢，这个你还要用镊子把这个深陷在它皱纹里面的膜把它取出来。哦，真的、啊？对。哈，有这么搞纲哦？就是那个会陷到里面去。对。所以他说要用那个镊子把它一个，因为它那个膜会有一点微微苦苦的。对。其实是这样子啦，然后呢，也是帮小朋友找点事做。对。对。你有没有看到这个东西？有。有哈。你们待会就用那个叔叔拿给你们的工具，把这个把它拿出来，好不好？不要让它粘在栗子上哦。这个你看。好了，去旁边玩啊。你是想要把小孩子看，他等一下就用镊子在那边处理就好了。对，帮我找个事做。这个干贝呢是这个干货，然后泡了30分钟的这个热水或温水把它泡开了，是，它已经把它泡发了。嗯。对，那为什么不能用新鲜干贝呢？就是也是因为香气的问题啦。哦，你是说干货的香味是比较香一点？干货的香气会锁在这个里头。了解。所以呢，等它散发到汤里面去的时候，这个香味会更明显。难怪在煲汤的时候都是用干的干贝，对不对？对，当然用新鲜的也可以啦。是啊，可是新鲜的又贵，然后第二个香气没那么浓厚。没有错，没有错，没有错。好，那我现在做第一步，先来穿烫鸡肉。好，我们把鸡腿肉切断。然后呢，把它放到这个滚水里面去穿烫。好的。那一样就是跟 Junior 的做法相同的原因，是因为就是把血水去掉。是的。好。好。这个镊子哦，这里。哇，叔叔戴手套拿镊子，好像牙医。对啊。哦，你们看，你们看到？哦，你看。这个小朋友要搞很久。对啊，叔叔你弄啊，你不是因为自己不想弄就给小朋友弄？有没有？是不是就弄起来了？有没有？弟弟，欧文，我发现他们俩看得好认真哦。他们俩看得非常认真。其实是很有趣的啦，就是有点类似你用器具把指甲里面的污垢把它。不要这样说。对啊。你刚刚说感觉在挖耳屎就好了，掏出来一个。啊，难看。有看到对不对？尽量好不好？不求完全不见，但是呢，就是尽量的把这个膜把它去掉。你们做得到吗？他们说做得到，真的吗？好，然后呢，欧文你就拿着这个栗子，来手伸出来，然后你转头跟 Ella 说手术刀，然后
不是，因为镊子，因为镊子只有一个啊。我就想说，对，来，你有两个小朋友。对对对，所以他手要这样伸出去，然后 Ella 就要把那个镊子拿出来，就是这样子。我们两个示范一次，就是这样。对，是这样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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感觉。好，来来来，这个给你们两个哈。那因为镊子只有一个，这个刚刚叔叔挑过了。好，那你们拿这个哈，这个把它弄出来。把它弄出来。我们一人试试看一颗，先让欧文试试看。好。哦，来。然后这个肌肉我已经穿烫好了。对，我看到了，肌肉已经穿烫好了。好。然后呢，我们把它捞起来之后呢，是用这个，就是我们用这个煮过的冷开水，然后去把它稍微用手稍微去洗一下，因为它是这个杂质，它的杂质其实呢还是会跟骨头有连接，那你要用手用这个冷开水把它冲掉，冲掉之后呢就变成一片现在手上拿的这样子了，对，这样肌肉呢就处理得很干净，然后汤也不会出现杂质，没错，待会直接把它放到这个电锅的内锅里面的话呢，就可以直接来炖汤了，好不好？好，小朋友好认真哦。对，哎，我觉得这样他们好乖哦。对啊，对，因为他们其实，在厨房里面很想帮忙爸爸妈妈，但是爸爸妈妈会说，他弄得超厉害的，你是用镊子高手哎，我觉得他学医的哎，学医的，对啊，学医的，他以后可以弄得很好，他以后可以念第三类，他就很专注。对，然后呢，待会也可以让 Ella 试试看。对，那他们正在做这件事情的时候呢，我把这个南瓜处理一下，南瓜怎么处理？南瓜其实很简单，你就买南瓜回来，然后外面表皮洗干净之后呢，你切它。对。然后切了之后，因为大家看得出来它不是半颗，它其实四分之一颗也行。然后呢，你要让它。所以你连皮一起用。连皮可以一起用。但南瓜其实就是连皮吃，哎，它膳食纤维很丰富。哦，真的。然后抗氧化其实也都在那个外面的皮，其实也很多。了解。也很有营养。非常营养。他弄完了，而且好干净哦！天哪，而且他都没有那个，他完全一个杂质都没有。我觉得可以栽培他，栽培他来，栽培他弄力学是不是？我以你为荣，来来来来，学医的啦，学医的啦，可以栽培他。好，给摄影师拍，你真的做得很棒，他做得很棒。你自己拿好给摄影师拍，你真的做得很棒，他做得很干净，做得很棒，很棒很棒。那换 Ella 弄一颗好不好 ？Ella 试试看。来，换 Ella， 好，谢谢你哦。好，换 Ella。这个呢，我就把它放到前面，跟这个已经泡发的干贝摆在一起。记住，干贝要花上30分钟，把它泡开。对，好，小心哦。然后呢，外面其实你也买得到去壳去膜的栗子，但是呢，这个就是一样要先把它稍微蒸一下，对不对？好，所以栗子要先蒸过。对，没有。栗子你要加热，热了之后膜比较好分开，不然就会像那个，我要请欧文他帮忙，他要花上一点点时间，是，不过那个时间值得。好了，其实呢，就是现在我们把料都备齐了之后呢，大家看到这已经穿烫，然后洗干净的鸡肉，然后呢，我把已经切好的南瓜也把它放进去，是，然后接着呢，我待会会放入欧文跟 Ella 处理好的这个栗子去膜的栗子。对。那我现在先把干贝也把它摆进去。好。当然，最后是用你今天是用无糖豆浆，对不对？无糖豆浆，那为什么要用无糖豆浆？无糖豆浆在外面买就可以了。对。那为什么要用无糖豆浆呢？因为如果这个豆浆里面有糖分，是甜的，它容易那个在锅子里面干锅。哦。它会让那个锅子黑掉。是。哎，我看一下，哎，他也很厉害耶 ，Ella， 你做的也很好，很好，你看，很干净耶，很干净，很干净，我以你们为荣，我以你们为荣，你们很棒，来，可以颁发勋章的。好了，那麻烦你们把这个栗子都已经处理干净的话，就把它丢进这个锅子里面来，好不好？好。这个锅子现在是透明的原因，是因为要让观众朋友们看得清楚里面到底有哪些料。没错。然后呢，其实我们放进这个我们一般传统电锅的内锅就好了。就是那个不锈钢锅。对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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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OK， 好。非常好，你丢的很棒，我以你为荣。好。好，然后呢？我们要加入豆浆。我们加入豆浆了，这个是记住要无糖的豆浆。好。哇。
哇，这一道蛋白质很丰富，很厉害，看起来很棒。这个成长发育中的小朋友很需要这一道，因为鸡肉里面蛋白质，豆浆里面又有植物性蛋白质，对，它等于动物性、植物性都有，然后它又加上淀粉，对，所以其实如果小朋友不爱吃饭的，用这一道刚好一锅汤解决他一天那个一餐的营养。对，南瓜就有淀粉啦，对，就直接吃南瓜就好了。好，那猫头哥待会儿要处理这个，把它放到电锅之前呢，我们先来考考大家一题，当然也给阿啾来猜猜看喽。产后母亲想催乳，又不想吸收过多的油脂，应该选用哪种鸡做成鸡汤呢 ？A. 母鸡 ，B. 幼鸡 ，C. 公鸡，请回答。你们觉得是哪一种？公鸡。公鸡啊？公鸡。哎呦，那佩佩你猜猜看，你觉得呢？母鸡、公鸡还是幼鸡？小鸡。不知道哦，好，没关系。朱雷，我觉得哦，母鸡要先留着让它生蛋，对，所以幼鸡要等它长大再吃。是是是，公鸡就先吃掉公鸡，对，反正它已经播种完了，就没它的事了，就先把它吃掉。是，好，正确答案就是。恭喜阿啾答对了，就是公鸡。对，因为现在其实很多的妈妈在怀孕的过程里面，其实都吃的蛮丰富的。对，所以我们希望如果说吃喝鸡汤的话，喝鸡汤要连汤一起喝，连肉一起吃，它才可以帮助乳汁的分泌哦。哈，然后另外公鸡的油脂确实比母鸡稍微再少三分之一。对，所以其实这样子你就不怕说你喝汤又喝到太多的油脂，因为我们主要发乳其实主要是要水。跟蛋白质的部分，那油脂少少其实就可以了。嗯，然后幼鸡是真的要等它长大，对对。哦、母鸡真的就是油脂真的会比较，你炖完汤之后，尤其是上面全部都是油脂，对、嗯，所以其实不太建议。了解，好，答案是公鸡哦。叶迪佩，嘿、hey ，幼鸡这么小一只，你要拿几只来炖鸡？对，而且听起来对，说的也是，还是公鸡，你就去牺牲吧，你好不好？好，然后呢，我现在就要把。刚刚所有料都备齐的这个摆到电锅里面去了，他还在弄哎，他还在弄，他弄上瘾嘞。我跟你们说，他可以待到后天下午。对，他一直在那边处理，一直在处理例子，对对对对对，很厉害。那我觉得这是很有趣的经验。好，我要把它摆到电锅里面去了。是几杯水呢？外锅？哦，外锅呢，其实只要放一杯水到一杯半，这样就够了。一杯到一杯半就 OK 了，对对，这样子在电锅里面蒸10到15分钟，20分钟，然后呢？电锅跳起来之后，你再焖个10分钟也就可以完成了。刚刚大家可能还记得，我希望大家呢还可以使用到松子。这个松子呢，用110度的温度在烤箱里面烤10分钟之后呢，它就会散发出这个好厉害阵阵的香气啦。对啊，好高级哦。嗯。好好吃哦。那要放汤里的，要放汤里的，这是松子，超好吃的。你把松子看来。哦，松子很好吃哎！你有吃过松子吗？松子对小朋友补脑啊，因为它其实有 omega 三，可以在体内转变成 omega 三的脂肪酸，是很好的油脂来源。大人也吃，大人也可以。好吃吗？对，好吃。这个好好吃哦。吴一佩，但一佩不要吃太多，啊，不能吃太多。对，因为它是属于坚果油脂，所以一天大人大概也是一汤匙左右而已。我刚刚吃三汤匙嘞，没有三汤匙这么多啦。对。所以它是油脂，好的油脂，对，很好的油脂。是的，是的，是的，这个就是松子。然后记得在这个烤箱里面烤10分钟，烤用110度的温度低温去烤，好不好？它待会就是散发很香的香气，香气，香气。OK， 所以呢，我们刚刚已经把鸡汤已经炖好喽。从电锅里面呢蒸好，料理完成之后呢就是这样子啦。而且呢，它的样子跟色泽看起来很像是在豆浆上面浮着一层薄薄的鸡汤的这个好想喝油脂。然后你上面是不是要撒上松子？对，没错。来，你再抓一把，抓一大把哦，把里面的松子都拿出来。好，对，好，来撒在鸡汤上。把它撒在鸡汤里面。哇！好，厉害，厉害，厉害了。掉了没关系，掉了把它吃掉，你把它放进嘴巴里。好，可以，这样就完成了，完成了，厉害。然后最后我们是不是要加一点点的盐巴要调味吗？没有错，没有错，因为这一个汤里面现在完全是原汁原味。对，那如果你想要增加一点就是盐分的话呢，就要撒盐了。他又来弄一颗哎 ，Very good， 继续弄下去。我以你为荣，对，好，来撒一点点盐，撒一点盐，撒一点盐。好，然后呢，因为。在做撒盐这个动作的时候呢，这个汤是等于是它还是在蛮高温的情况下，所以呢稍微
搅拌一下，让这个盐分可以完全散到汤汁里面。OK， 这样就完成了。哎，这两道鸡汤都非常有创意，但我不晓得说谁会胜出，因为两道我都很想喝。今天呢，Mountain哥带来的南瓜豆浆鸡汤 PK 是阿啾的综合水果鸡汤，到底谁会获胜呢？好，到了我们试吃评审的时间啦。好，那我们先喝里面有水果的这个好不好？对对对对对对对，这个像牛奶一样的第二个喝，对，先喝水果的哦。好，开动。我今天这两碗汤喝下去，晚餐都不用吃了。没有啊，这两碗汤都很补哎，对啊，精气神都。对啊，小朋友等一下就是活力十足。你有吃到什么？哦，你有吃到鸡肉对不对？我吃到苹果。苹果好吃吗？苹果变软软的，对不对？佩佩有吃什么？哦，他在吃鸡肉。汤好喝吗？好喝。哎呦。小朋友都站不起来，而且因为你看菲菲饿多久，哇，整碗客掉，真的，你要不要配碗饭？好喝吗？很捧场，很捧场，还要再来一碗吗？不用了，好，因为他们知道不是，接下来有我的豆，对，还有豆乳，南瓜豆浆鸡汤，豆浆，南瓜豆浆，好，那我们现在，小朋友要喝完整碗，四位小朋友都喝完，哇，好。要命，接下来我们来喝第二碗，好不好？这个，好，第二碗，来喝第二碗哦，喝喝看，里面也是鸡汤，也好喝完嘞。哎呦，这样我好难判断。你看佩佩还在吃哎，好吃吗？佩佩，进食的时间还蛮长的哎。不是，因为重点是因为小朋友都会，他们都不浪费食物。哎，很棒！艺人不管做什么，他们都会吃完。啊，训练过很厉害。哎，什么叫？不是，我是说我跟阿啾在，那还好。如果是别的厨艺比较不好的艺人来的话，也有简直是种折磨。也是有小朋友，就是咬下去，然后勉强咬下去就这样。真的假的？有出现这样子脸孔过。所以小朋友的瘫痪率还蛮高的嘛。不是啦，他们都很捧场，很捧场。不是这个逻辑。接下来，全部完食哦。谢谢。接下来我们要来投票了，从佩佩先来好不好？来，左边的是有豆浆的，像南瓜的。你刚刚没吃到南瓜，但是有喝到很像豆浆，对不对？好，然后右边是刚刚有吃到有水果的哦。好，那个怡敏先帮我们预测一下，两道鸡汤我都有喝，对，那味道真的不太一样，完全因为水果那一道真的非常非常的清爽。那我觉得如果妈妈要减肥，真的可以试试看这一道，而且完全不用加太多调味料，它就很甜，鲜甜鲜甜的。那Mountain哥那一道啊，它其实豆浆的味道很浓郁。所以其实如果是鸡肉的话，我觉得那个纤维很够啦。但是如果是小朋友，我个人觉得应该会喜欢水果那一道。真的假的？对，因为水果是甜甜的。所以我们两个人的鸡汤是一道比较清爽，一道比较浓郁的，口感上不大一样。所以小朋友应该会喜欢那个水果的香气。所以你预测应该是 Junior， 应该是 Junior 会获胜。好，那我们就来看小朋友投谁了哈，请投票。应该是 Junior 会获胜，对。好，那我们就来看小朋友投谁了哈，请投票。哎呦，第一票就先给阿菊，来换菲菲好了，你想投票了？好，那你最后好吧？好，你想投票，好，那你最后压轴啊，压轴，压轴是厉害的，菲菲，你抓好他，两道都好喝吗？飞出去都好喝，好。但是有一个很好吃，有一个最好吃。有一个很会说话，过年不得了啊！那你分得出来哪个是哪个吗？那个是水果，那个南瓜，对，有南瓜对不对？好，来请投票，他很厉害。哎呦，有两个小朋友投了那个水果，好，来换欧文，换欧文。那欧文，你决定了吗？决定了，好，请投票。加油加油加油！哎呦，很喜欢豆浆。谢谢欧文。没有，因为他刚刚那里面有他精心处理过的栗子。对，有参与感，他就会觉得这个。对，是有付出。有爱的，有爱，有爱的一道料理。好，换 Ella。Ella 刚刚有处理栗子。有啊有啊有啊。但是不知道栗子。好，Ella 你决定了吗？决定了。决定了。那你是两道都好吃吗？好吃，但是有一个很好吃。有一个很好吃，谢谢，真是太会说话。好，那你去投票咯。哎呦，所以今天的小朋友都没跑票对，就是帮谁当小帮手就投那个人，没有错，果然是
训练有素的小孩，有参与有差，有参与感有差。不过因为我们平常就是在处理鸡汤，因为我们可能就是蒜头蛤蜊鸡、凤梨苦瓜鸡，除此之外应该这样而已。对，就应该都是这样。但因为这两道料理是Mountain 哥跟 Junior 都精心设计，而且两道都好吃，所以也可以提供给电视机前的爸爸妈妈。如果想要炖鸡汤的话，哎，都可以试试看这两道哦，哈，而且非常的方便，对，不需要明火，对，对啊，其实就是都丢进去，你把料都备齐了，放进电锅，你可以转身去做别的事情，然后十几分钟之后汤就完成了。而且重点是你也可以很适合晚上做之后，隔天早上吃，没问题。早餐的时候其实也可以当成早餐热乎乎的汤，对，而且现在冬天的话，早上喝一个汤的话，暖胃，哎，舒服，对不对？精神都来了。好，恭喜两位艺人评审。谢谢大家，谢谢大家收看喽！谢谢以礼，谢谢四位小朋友，就是娱乐，下次见，拜拜，拜拜，小朋友，拜拜。